尊敬的面粉们好，今天你们赚钱了吗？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出大事了，出大事了！距离美联储的议息会议公布加息还是减息的消息，仅剩下几个小时的时间了啊！面具人紧急的给大家做一期节目，先来给你们讲讲到底是加息还是不加息啊？面具人直接给你们把答案公布了吧，那就是不加息。为啥呢？其实面具人上一期的节目已经讲了一些原因了，那今天面具人会给大家讲得更详细、更透彻，从国际讲到国内。然后呢，我会在节目最后给出大家这个月操作加密货币的指导方针。那至于面具人我的操作建议准不准，看我的节目究竟能不能赚到钱。来，你们看这个币，我上期节目说过了，让大家买一些 WAVES 啊。你们看图，我让买，当时的价位是$25左右，目前呢最高已经涨到了$32。那我让会员入场的点位更低一些啊，$23左右吧，然后呢就涨到了$31，这个涨幅可不小了啊，至少有20%到30%的涨幅，最高甚至可以达到50%的涨幅了啊，那这个利润已经非常可以了。所以说，看面具人的节目能不能赚钱，你们现在应该有答案了吧？不信的可以再翻一翻我前2天的节目啊，前2天的节目都在那儿啊。所以说，你们知道看我的节目，打开点赞小铃铛，及时的收看到我的消息是有多么的重要了吧？当然了，看我的节目还能够收到非常重要的政治消息。那面具人对美国、台湾、大陆的政治预判几乎是没有错过啊。无论是蔡英文当选，还是拜登当选，还是大陆的经济政策、疫情政策，都让面具人我判断准了，是吧？不信的可以去翻阅一下往期的我原来讲的那些政治节目，去验证一下啊。那今天面具人我的预判是否准？嘿嘿，我告诉你，等几个小时以后，咱们就能验证出来答案了。那面具人我为什么能这么准呢？照那个什么死东记说的话，就是咱在上头有人，咱在美国政府、美国白宫里面有人，这个消息是美国白宫给咱透露出来的。不加息，听懂了没？究竟是为啥不加息呢？你们一定要研究清楚，接下来到底加息还是不加息？因为对于加息还是不加息的预判，是直接有关乎于你们接下来操作加密货币的进场还是入场，对不对？说白了，就是直接影响你能否赚到钱，能否蹭到这波行情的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点。判断准了就能赚到钱，判断错了啊，轻则赚不到钱，重则呢亏大钱。所以呀，各位，今天我的节目你们一定要仔细的听完啊，我会非常的详细的给你们分析一下。究竟为啥会不加息，以及我们该如何去操作接下来的加密货币？能不能赚到钱，就看今天了。那把今天的节目转发分享到3个平台以上，截图发送到我的邮箱，再附上你的狐狸钱包地址，就可以参与抽取这个月的 NFT 大奖了。这些 NFT 都是可以交易的真金白银啊，中奖人数依然是10名，多多转发，中奖率可不低哦。好，来讲正题啊。关于加息与不加息，大家应该都听说过，加息可以回收资金，减少流通中的货币数量，流通中的钱变少了以后，通货膨胀就会降低了。所以呢，就有着加息可以降低通货膨胀的这么一个说法。加息可以短期的立竿见影的降低通胀，但是呢，长期也是有一定隐患的，毕竟是饮鸩止渴的方法。这点呢，我们不过多讨论，我们就讨论现在的美国有没有必要去加息啊？那在这里，面具人要给大家带来一个知识点，那就是通胀的财富效应，就是拜登原来也说过的，通胀是巨大的财富。通胀按理来说应该是不好的事情呀，可为啥通胀又能成为巨大的财富呢？通胀又怎么带来财富效应呢？来，面具人给大家算一笔账啊。假设你有$100的资产和$20的债务，那么你的净资产就是$80，对吧？同样的，我们假设通货膨胀率为每年5%，所以呢，你的资产、房产之类的名义价值也会以相同的速度而增长。
因此呢，实际算下来，你的资产价值是膨胀了的，但是呢，你的债务没有变，你的债务没有膨胀，等于说你的债务值降低了5%，因为你的资产膨胀了5%嘛。要精算下来的话，可能还会有一点比例的变动，但是呢，总体算下来就是你的资产变多了，膨胀了，可是债务没有膨胀，一正一负，等于你的钱还是变多了。债务是不会膨胀的，懂了吗？通胀跑赢利息，那就很爽了。如果说你们还听不懂的话，我再给你举个例子。比如你20年前欠银行了10万块钱，你拖到了今天，你还是欠银行10万块钱。但是呢，20年前的10万是什么概念？现在的10万是什么概念？20年前你吃一碗面只需要2块钱，现在你吃一碗面需要15、20块钱，对不对？那你欠的债依然是那么多，可是呢，你的钱变多了很多，怎么样？听明白了吧？美国如果一直高通膨的话，蛋疼的是那些美债国家，以美元债为锚的国家。如果说美国一直高通膨，其他的国家就会不得已的升值他们的本国货币来应对，不然的话，他自己的美债就会不划算，因为美元膨胀了，债务不膨胀，相当于给你还的钱变多了。所以呢，很多国家都只能被动升值，尤其是中国。你看啊，中国的美债非常多，当然了，日本的美债也不少。可是日本跟美国有其他方面的经济利益关系。咱们就拿中国来看啊，中国最近的人民币一直在升，中国现在的人民币对美元啊，已经是越来越划算了。但是这中间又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货币升值了以后，又不利于自己的出口，别人买起你的货来会不划算。如果说美国一直高通货膨胀的话，这对于那些美债国家来说会非常的难受，因为他们横竖都会挨一刀。等于说升值货币，他们的贸易会受损；不升值货币的话，债务又会受损，横竖都是一刀。如果说美债过多的话，那就只能取其轻了，升值货币，减低负面效应。但是升值货币又会导致另一个问题，那就是企业资本、民间资金一看，哎呀，现在换美元便宜呀，划算呀，那我得赶紧把自己的人民币换成美元，以后用着或者理财都划算。那这样的话，就相当于资金又流向了美元了。你们听懂了没？这就是一个完美的套，你升值贬值，你都要受损，我美元都能沾到光，听懂了吧？所以呢，各位，你要看明白，只要美元它还是国际结算货币，只要美国的信誉还在，那美元就可以主宰游戏规则。你们当那些华尔街的那帮精英都是傻子呀？啊，一会儿加息了，一会儿减息了啊！面具人我都觉得，哎呀，现在这网络博主、财经大神，人人都能当啊！随便一个什么啊，瞎蒙一下、猜一下就说哦加息，哦不加息。但是你们嘴里面喊着加息、减息的时候，跟风乱叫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加息和减息背后的逻辑？它为什么要加？它为什么不加？面具人，我告诉你啊，在美国，中产阶级比富人阶级的负债率要高很多。2019年，中产阶级家庭的总债务与总资产的比率为36.5%，而富人占这个比率只有2.3%。因此呢，就资产净值而言，中下层从通胀中受益的将比富人要多得多，因为债务没有膨胀，明白了吧？那这样的话，美国的少数族群，比如那些中下层的黑人、黄人，这些人就会因为通胀而得益，所以呢，犯罪率也就会相对的降低。所以呢，不加息，总体来说对美国是有巨大好处的。那如果加息的话，物价也不会怎么被抑制，因为涨上来的东西就很难跌下去了。但是呢，中下层的债务成本、生活压力就会变大，并且贫富差距会极端的再拉大。你们要记住，民主党的票仓大多可都是中下阶层的人呀。民主党可不像川普那样喜欢讨好富人阶层，又是想减税又是想加息的。民主党肯定不敢这么干。
因为加息的话，中下阶层的人都会吃亏的，因为中下阶层的人他就没钱存，他哪来的利息去加嘛，对不对？反而呢，那利息变高了以后，是那些富人能获益，富人再拿着变高的利息去雇佣穷人，听明白了吧？那这样的话就相当于永动机了，贫富差距就会越来越被拉大。民主党敢这样做的话，就是自取灭亡。所以呢，我们纵观于国际于国内，民主党都不会这么干。所以呢，基于这个逻辑，再加上离下次加息会议还剩下2个月左右啊，那这段时间面具人我认为啊是可以放心的看多的，尤其是做中长线，你去做中长线投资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像 AVAX、ATOM、Luna 还有 WAVES 这些币你都是可以买的，你不用去怕会出现市场性的风险，这种概率会很小，很难出现像网上传言的说啊，比特币要跌到2万多了，比特币要跌到1万多了啊，比特币要跌到2万8了，甚至面具人我认为啊，比特币去3万2的概率都已经是非常非常低的了啊，我只会保留10%到20%的这种期待，认为比特币会跌到3万2左右。大部分情况下我是看涨的，甚至呢，我认为比特币近期就会突破4万5。大家可以观察一下事态的发展，是不是面具人我说的这样啊？那至于具体的操作点位、及时的入场时机通告，包括加入我即将推出的今年的革新性的项目的早期进场机会的话，请下载 Line 或者 Telegram 搜索添加 ID Maskman118 办理会员入群手续。各位，加息与不加息，我们过几个小时就能见分晓了。当然了，也不排除面具人我被打脸的大型现场啊。可是面具人我就是这样的一个人，我也不会说那种不是涨就是跌的含糊不清的话。我这人就是有立场有态度，我认为就是不加息啊。那至于我是否会被打脸，欢迎各位过几个小时以后来验证，来打我的脸。OK， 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祝你好运。